该是可以哈。好，那大家好，我是杨逸轩。那好，谢谢，很高兴今天可以来跟大家分享，就是我们在音乐 AI，尤其是音乐生成上面的一些研究。那我就像洪老师说，我现在有两个身份，我同时在台湾人工智慧实验室的雅婷音乐 AI team，担任他们的就是带他们做这方面的研究。那除了研究之外，在台湾 AI Labs 也有想要把 AI 音乐相关的技术，就是做成产品，所以我们也有一些就是相关的前端、后端，然后工程师在做这些事情。那台湾 AI Labs 它的办公室在台北车站附近，那有就是很多个 team，那也有多位就是台大中院的老师，台大或中院老师在那边担任顾问，或是像我一样用借调的方式在那边参与他们的研究。那我另外一个身份是我在中研院，我从毕业之后当了一年兵，就到台湾就到中研院成立自己的实验室。那到现在已经10年了。那中研院就是有很多的就是准备出国的研究助理，或者是共同指导的硕博士生。好，那中研院地点是在南港。好，那我就切入正题。我今天的演讲的内容大概就分了两个部分。第一部分我想要先跟大家分享。就是为什么要做自动的AI 的自动作曲？那为什么它很重要？为什么它很有趣？那第二部分我再来跟大家介绍这个目前的 State of the Art，就是用 Transformer 来做音乐作曲。那目前的一些进展。那首先讲到就是 AI 音乐，或者是说 AI 的音乐自动作曲的时候，其实我们来回顾一下，就是音乐科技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的使用。那其实就是，不知道大家知道还不知道，就是其实有关这些电脑的科技啊，或者说音乐的科技，其实老早就是很普遍的在我们日常生活的四周，那只是人们并不特别把它叫做 AI 而已。就是早在就是七八十年前，工程师们就试图就是用电路去模拟真实钢琴的声音。那因为那个时候钢琴很昂贵。然后，而且就是不利于普及，所以这些电钢琴它如果可以就是产生栩栩如生的像真实钢琴一般的声音的话，它其实就带动了钢琴的普及，也就带动了音乐教育的普及。那另外一方面，就是电脑也不是只有被用来就是模拟真实乐器的声音，电脑也可以被用来创造出一些就是过去真实环境不存在的声音。比如说，有在听摇滚乐的可能知道，就是电吉他。这个乐器其实它被发明之后，人们发现它可以用来产生很多就是传统的木吉他所没有的声音。那就是人们喜欢用各式各样的效果器去产生、去探索不同的声音。那这些不同的电吉他的声音的使用，也就造成了新的音乐的表演的形式，那造成了很多新的音乐的曲风的出现。那这些东西就是基于一些 DSP 的技术，那应用在产生声音的部分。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知道很多其他的这种软体是用来做声音的产生或是编辑，比如说初音未来，它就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虚拟歌手，它用了一个叫做 Vocaloid 的技术，它可以做就是歌声的合成，使用者就是输入乐谱跟歌词，那就是初音未来就可以把它唱出来。那初音未来也在，就是也可以自己办演唱会等等的，就是非常的有名。那另外一方面，右边这边秀的就是 Auto Tune，它是一个就是走音救星，就是它在录音室里面被广泛使用。就是以前歌手去录一首歌，因为不是每次都唱得很完美，他为了追求完美，他可能需要录了一整天或是好几天才能够录完一首歌。那有了这个 Auto Tune 之后，可以在事后用事后的方式把那个音高调整到就是想要的位置。那因为这样的关系，其实就大幅的便利了这个就是音乐。的制作的一个流程，那也广泛的在这些音乐的这个 pipeline，就是在这个音乐生成的，在制作音乐的过程里面被广泛的使用。所以说这些工具其实都已经被大家广泛使用，只是大家不把它叫做 AI。那我们如果往回就拉远一点来看，其实跟音乐相关的就是音乐的一个上游、中游、下游啊，就是音乐产生的一个过程，其实是可以。简单的可以被分成有三个部分，最左边的就是作曲，就是songwriting，就是作曲家或是作词作曲的人，
他们有了一些音乐的想法，他们把它写成了一首歌。那这首歌到了中间就是 performance，这首歌必须被一个人给表演出来。在表演的时候，我可以，我会照着那个谱去唱或是演奏，但是并不会完全一样，我会加上我自己的诠释，我自己的风格去把它表演出来。每一个人可能都不一样。那最后这个东西被表演之后，我可能需要去做一些声音的设计。比如说我要用怎么样子的乐器，那这个歌手的特色是什么？那如果有，它是一个多个乐器的一个编制的话，这些乐器之间彼此的一些平衡怎么去处理等等的。也就是说，一个音乐它其实是从一个乐谱，然后进到表演，表演之后它变成声音传达到我们的耳朵当中。那可以看到过去的这些就是大家广泛使用的音乐科技。很多都是集中在最右边的部分，就是在声音的处理的部分，就是怎么样用电脑去产生声音，或是去编辑声音等等的。那比较左边的这个，就是作曲作词，就是音乐的创作以及音乐的表演这两块啊，好像大家比较并不习惯说，就是用 AI 来进行，来做这两件事情。那又或者是说，好像人们比较多是把它当成是一个人类的一个特权。就是说，AI 它没有感情啊，它不会思考啊，它也没有创意啊，那它怎么有办法去进到这种比较需要创意的一个部分呢？就是这个创作跟这个表演的部分呢？所以我们现在在谈的，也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这些 AI 音乐创作的最新的进展，其实这些研究、这些产品都试图的在把这个边界往左边推，就是。想要让这个 AI 或者说电脑的科技可以慢慢的进到，就是这个一般大众或是音乐家这个创作或是表演音乐的这个流程里面，那就是去参与这个过程，使得就是我们在作曲作词的时候有 AI 可以作为辅助，那这个其实就是AI 音乐，大家现在在谈的 AI 音乐在关心的点，那就是。这个 AI 音乐的这个想法，其实很早就有人在做了，很早之人就有了，但是是在最近4、5年，随着 Deep Learning 深度学习的发展，才就是爆炸性的在全球就是受到广泛的注意。这张投影片就是秀了，就是全球就是各个国家就是比较知名的几个，包含大公司或是新创公司有在做 AI 音乐相关的研究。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像是美国的，就是 Google 或是美国的 Spotify，或者是说中国的抖音、中国的微软、亚洲研究院，那日本的 Yamaha、Sony 等等的这些大家就是都知道的公司，他们都纷纷有在投入音乐 AI 的研究。那大家的出发点可能各自都不大一样。那台湾的话，就是台湾 AI Labs 有在做这方面的研究。那我们在2017年就看到有一家新创公司叫做 Ava AIVA，他们就试出了一张所谓的世界上第一张用 AI 来就是完成的一个专辑，叫做 MAI，那引起了很大的回响。那就是喜欢古典乐的朋友可能知道，就在就是前一两个月，那因为贝多芬应该是250岁的生日的那个名单吧，就是为了要庆祝贝多芬的这个生日，就是。一群在德国人，他们就用了 AI 的科技的帮助去制作了这个贝多芬未完成的第十号交响曲，而且就在贝多芬的故乡，在的一个就是庆祝贝多芬的生日的这么一个节庆里面去进行演奏，那就是所以大家就很惊讶，就是说原来 AI 不只能够创造流行乐，它连这种复杂的就是。管弦乐的编制，它也能够交响乐的编制，它也能够做。那当然，这方面的研究就引起了很多的批评啊，跟讨论。那就是很多人认为说，AI 音乐是一个很神圣的一个创作的领域啊，根本就是让 AI 来参与根本是错的。那也有人很多人担心说，AI 要是会。连作曲都会的话，会不会取代掉很多人的工作？那音乐是会不会就这样就死掉了？就是音乐产业或是人类这个音乐的创作这个文明等等的文化。那我自己在跟很多音乐人接触的时候，也常常就是会感觉到这样的误解啦。就是大家对这方面有些人是会比较排斥，或是会有点保守的心态。
好，那就是当然有很多伦理上面就是的一些争议，那就是很多人有在讨论说，那 AI 是可以作曲的话，那著作权是谁的？那过去这些，如果 AI 是向真人是人类的音乐家学习的话，那人类音乐家的版权又如何保护等等的？那这些在很多地方都受到很多讨论。那也有一些比较正面的看法，像是 Ava 的那一个，就是前面说的那个新创公司 Ava 的 CEO，他就曾经讲说，就是 AI 其实他也不认为 AI 有办法去取代人类，因为我们知道很多很好听的歌，我们也知道这些歌手的故事，那这些东西常常都很感动我们啊。那 AI 它只是它没有感情，它没有故事，它创作出来的音乐就是很难真的就是取代人类。但是就是这个 CEO 他认为说，音乐它作为我们生活当中非常重要的成分，其实我们会希望就是我们生活当中的大小事都会有音乐的元素在里面，但是事实上，就是人类的 creativity 很多时候是没办法，就是没办法 scale。就是比如说，你想要音乐人他想要创作，他有时候也会缺乏灵感。那 AI 或许不是 AI 或许没办法做到很棒的音乐，但是 AI 反而有时候一些跳痛的一些创作，反而说不定可以给这些人类音乐家一些灵感。又或者是说在就是下面右下角这张图讲的，就是也有很多人认为说，其实每个人都有一个自己的故事，所以会想要去讲，会讲出来。那在讲这个故事的时候，如果可以是写成一首歌，或是有音乐的话，那这个故事的感染力会更强。那可是很多时候，很多人都不会音乐啊，很多人都不会创作音乐啊，或者是说，你就算有创作音乐的朋友，但这个朋友也不是 always 在你身边。所以，假设 AI 可以在某些程度上有一定程度的 AI，有一定程度的音乐创作能力的话，它或许可以填补这些空缺，然后去做一些就是，人他没有人没办法无时无刻或是随时随地都在创作或是表演音乐，那或许 AI 可以去填补这些空缺，那帮助我们一般人也可以用音乐表达自己。或者是说帮助专业的音乐人去启发他们的一些灵感等等的，所以基于这些正面的一些想法，就是就也有很多人是把 AI 音乐看待成就是一个，它是一个工具。那人类如果可以善用这个工具的话，其实会有一些好玩的事情发生。那也很多人在讲说，就是我们就是把这个 tool 做出来，然后就给大家一般人大家来玩。那大家可能不会按照我们预期的方式去玩这些东西，可是他们会找到一些他们自己觉得好玩的地方。那很多时候，一些就是神奇的事情，可能就会因此发生。那就是依循着这样子的一些想法，就是我们也看到这些在做 AI 音乐的这些大公司或者新创公司，很多人也是抱持着这样子的想法。像是在 Google Brain 就有一个团队叫做 Magenta，他们就是世界上在做 AI 音乐最领先的团队之一。那他们就很喜欢，就是把他们做出来的这些 AI 作曲的技术，做成就是音乐人会很常用的那些音乐编辑软体，或者说是 DAW，比如说 Digital Audio Workstation 的一些 plugin。因为本来就是音乐人就很习惯在这些 DAW 里面用各式各样的 plugin，那这些 plugin 比较多是用来去微调那个声响，去跟声音的产生有关的啦。那可是，就是 Google，他们就把他们做这些产生，就是作曲 AI 作曲的东西，变成是这些 plugin 的一种。那这些真实的音乐人，他们在作曲的时候，可能就有这些 plugin 可供使用。比如说，音乐人可能写了前面的8个小节，那他暂时不知道怎么接下去，他可能就可以玩玩看这个 plugin，那 AI 就可以根据那个8个小节去建议说后面的投影片。事后可以再给大家，就是AI 可能就可以根据音乐人已经写好的内容去往后延伸，或者是说去建议他的伴奏，建议他的鼓应该怎么打等等的。那音乐人他可能不见得会买单，可是他可能就可以听听看，他或许就会有一些新的想法。那或者是说音乐人写的主歌，那 AI 来提供副歌的建议等等的。所以就是说，
这样子的一些 AI 技术可能可以进到专业音乐人的一个音乐制作的流程里面，并不是要取代音乐人，而是可能是帮助音乐人把一些比较琐碎、一些 routine 的东西给取代掉，或者是提供他一些预设，就是提供他一些可以继续加工的原稿，或者是说启发他一些新的灵感。那除了给音乐人、专业音乐人之外，AI 音乐其实也很多人是想要把这个 AI 音乐带给普罗大众。那大家的讲法叫做 democratization of musical creativity，意思就是说，其实我们从小就大家都多多少少有想要创作的这个欲望啊，只是碍于我们可能小时候没有机会去学，然后就是那个专业知识的门槛好像很高，那我们觉得我们的音乐好像就是不好意思，就是跟大家分享。那要是有 AI 可以帮助我们呢？就是说，比如说在2019年，巴哈的也是一样，巴哈的名单的时候，Google 就在他们的首页就是发布了这个巴哈的 Doodle，它就是邀请世界上所有的人，就是来到这个首页呢，就可以用他们这个 Doodle 的 UI 去，它会秀出这个很像乐谱的一个界面。那使用者一般大众是负责填写那个最高的声部，就很像是旋律的部分。那旋律可能对大家比较简单嘛，因为旋律就是一堆单音。那等到我把旋律写完之后，我写了2个小节，AI 就是 Google 这个 Doodle 背后的 machine learning 的 model，就是 AI 的 model，它就会根据这个使用者输入的旋律，去配上另外3个声部，也就是配上这个3部的和声。使得它变成一个像是巴哈4声部圣咏的一个音乐，使得这音乐就没有那么单调。它除了右手的旋律之外，还有左手的这个伴奏。那根据 Google 他们的一篇 paper，他们在这个 Doodle 前3天，就使用者就用了很呃，但就引起了世界各地的一个注目，就大家花了非常多的时间在玩，然后产生了很多很多这样子的新的曲子。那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例子，就是随着这 AI 技术的发展，其实，我们人连一般大众他跟音乐互动的一个方式都会不一样。我们从只是被动的聆听音乐，那说不定可能可以进到就是我们也有机会可以主动的去自己去写一首跟我们的个性或是我们的人生经历、我们的故事有关的一首歌曲。那透过 AI 的辅助，这样子。所以就是很多人抱持着这些美好的憧憬啊，所以大家也就纷纷的投入这个 AI 音乐的研究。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在学术界，就是 AI 音乐、AI 作曲的这个研究进展得非常的快。那在我们这个有关 machine learning 跟音乐，就是音乐科技的这个领域，我们最好的一个 conference 叫做 International Society for Music Information Retrieval。就 ISMIR，简称 ISMIR。那大家会知道说，在一个 conference 里面呢，其实每年都会有一些 tutorial 嘛。那这个 tutorial 的主题通常会不大可能就是常常一样，因为如果常常一样的话，就是会一直重复嘛。而在 ISMIR 这个会议，光是在过去5年，我们就看到每2年，2017、2019、2021都有一个跟音乐作曲、自动作曲有关的 tutorial，而且主题以及他们 tutorial 里面所介绍的，就是 machine learning 的演算法，其实都很不一样。那我觉得这也反映了，就是AI 自动作曲的这个技术，它真的是进展得非常的快。你一个在2年前，比如说2019发布的，就是提出来的一个模型，可能一两年后，就是大家就觉得很旧了，就已经不是 state of the art，就是大家根本在做实验的时候也不会拿你来做比较了，就是那个。进步的实在是太快了，就是非常的可怕，而且人们对于这样子飞快的进步，好像非常的习以为常，就是大家并不会觉得说，哎，就是才一两年就有这么厉害的成就，很了不起这样子。就是这个学术圈，因为 deep learning 的关系，实在是进展得很快，所以要追上其实也蛮辛苦的。好哦，那以上就是我对于就是AI 自动作曲的一些背景的介绍，那希望大家。听了之后有比较了解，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做自动作曲，那它为什么就是受到大家的一些重视。好，那我接下来的部分就是比较技术的部分，我想说台大资工嘛，所以我不应该讲太多科普的东西，我就
跟大家讲一些比较技术面的一些事情，跟大家分享。好，那提到自动作曲，其实早在电脑被发明的时候，在1960那附近，其实就有很多科学家，他们可能本身又是音乐家，又会写程式，他们就想要用 AI 来作曲。那个时候的算力跟 machine learning 的技术当然是差很多，所以那个时候很多都是用 rule base，就是基于一些音乐的背景知识，写下一条又一条的 rule，那让机器去 follow 这些 rule 去进行创作，或者是用统计的方式从一些资料里面去建立模型这样子。那当然这些方法他们都很安全，然后也有一些成果，但是他创作的音乐就脱不开这些音乐的背景知识的瑕疵，就是它比较缺乏变化，那听来听去好像就是那个样子，它也没办法创作出一些新的东西。那所以在直到近年，就是一六一七年开始，就是大家大量的开始去尝试使用 deep learning 来进行音乐的创作。那在2018年，一个主流的做法就是用 recurrent neural network，因为大家知道 RNN 本来就是很擅长处理这种时序型的 sequential 的 data，那像是文字，那音乐它很显然的音乐是跟时间有关的嘛，它有一个时间的维度。那我如果可以把音乐转换成像是文字的格式的话，那我自然我就可以用那种被拿来做文字生成的模型，拿它来做音乐生成。哦，就是我把音乐看待成是文字。那至于音乐要怎么被看待成是文字呢？这就是个有趣的问题，因为音乐跟文字毕竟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那我等一下下面的投影片会稍微跟大家解释。那我们先假设音乐可以被转换成文字的话，那我当然就可以用 RNN 去训一个模型来产生音乐嘛。那 RNN 的算法在音乐生成的话，很多时候是就是给定过去预测未来，就是我把未来的音乐的部分盖住，然后让电脑去训练电脑说根据前面的几颗音去预测下一颗音是什么等等的。那一旦这样的训练好之后，电脑就可以由左往右，就是按照时间的顺序，一颗音一颗音的把一首乐曲的，就是给它制作完成这样子。好，那一个比较早期的模型就是由 Google 的 Magenta Team 他们在 ICML 2018年所发表的这个就 Music VAE。那它是一个 encoder decoder 的架构，就是它用一个 encoder 一个 RNN 的 encoder 把一个16个小节的旋律，就是project 到一个 latent space，就是把六十六呃十六小节的旋律变成一个就是 latent variable，就是一个 latent 的向量 latent vector，然后再透过2层的RNN 的 decoder 去做 reconstruction，去还原出这个16小节的旋律的内容。这边就讲到一个音乐跟文字稍微不一样，可是文字可能也有，就是文字里面。在音乐的话，我们的生成的 sequence 都会很长，不会只是一两句而已，它比较像是一整篇的文章。所以这么长的一个节，这么长的像16小节的话，这么长的一个的序列，在 Music VA 里面，他们就采取了一个 hierarchical 的方式，就他们的 conductor 是把音乐拆成好几个小节，那就是第一层的这个 decoder 关心的是小节层级的。就是一小节一小节的 bar level 的这个 information，也就是说，第一层的这个 decoder 会给定这个 latent vector，它会把它 decode 成16个就是向量，每一个向量是对应到一个小节的内容。那再由第二层的这个 decoder 去根据这个 bar level 的这个 embedding 去把那个小节的音给解出来，这样子。它比较像是在文章里面，就是会有sentence level 跟 word level 这样子的一个关系，那这样的 model 一旦 train 好之后，我就可以去做，像是我可以在大家都知道，在 latent space 我可以做 interpolation 啊，或者是我可以在里面做一些 disentanglement 啊，或者是说我可以在因为这个 latent space 我有加 KL divergence，所以我就可以去做对它做 sampling 去产生新的这个16小节的乐曲。好，所以这个模型其实就是在2018年的时候，算是当初的 state of the art。然后，对于产生这个旋律，就是效果还蛮好的。那只不过碍于 RNN 它的 capacity，
当初他就只能够处理到十六小节的音乐，十六小节的旋律。那其实这个十六小节其实还是蛮短的，对，它只是一个音乐的片段而已。那我们实验室在2017年的时候也开始投入这个 AI 音乐的研究。那个时候我们就发现说，哎，其实不一定要 RNN 啊，就是要是大家有在玩过一些音乐编辑软体的话，就会知道说，这些音乐编辑软体会用一种叫做 Piano Roll 一种图像化的方式，就像这张投影片左上方的那个绿色的那个图秀的那样，就是我可以把就是旋律和弦或是其他乐器的内容，用一种很像图像化的，就是横轴是时间，纵轴是音高，我可以去标说，到底什么时间弹的什么音啊，它弹的多长，等等的这种一个像矩阵的一个图像化的一个方式去表达音乐的内容。那既然音乐有办法被用图像化的方式去看待，我就可以用 CNN 那去解它。那个时候 GAN 刚被提出很红嘛，就 GAN 它就是用来去判断说我产生出来的一个 Piano Roll 算像是真的还是像是假的，所以我就可以拿这个 CNN 跟 GAN 做搭配，然后去产生就是旋律。那我们在2017年就提出了一个 MIDINET 这个模型，用 Convolutional GAN 去产生旋律。那在 Triple I 2018年，我们把这个MIDINET 延伸成就是叫 MuseScan，可以产生五个声部、五个乐器的音乐这样子。那后来我们也把它拿来做就是简谱的生成。那我现在想给大家听一下哈，就是给大家一个感觉，就是在2017年的时候可以发表 paper 的模型，它的音乐听起来像是什么样子？那因为我怕那个透过网络频宽就是品质会不好，所以我请大家自己听，就是我把链接贴在旁边，然后请大家自己听。就是，等我一下哦。好，大家在那个聊天室那边应该会看到一个 SoundCloud 的链接，那是不是请大家可以点下去听一下？好，我看到有人有反应，好，谢谢。那，应该是听完，就是这个是 MIDINET，那，哦，好，它听起来像是有学过音乐人弹的，然后，可是它有点短，对不对？然后它听起来有点像机器人，因为好像没什么感情这样子，比较 mechanical，就是比较 robotic 一点这样子。下我回到我的投影片，好，那这就是当初用这个 CNN 搭配 GAN 的模型产生出来的。好，我回到投影片，大家应该可以看得到。好，那到了2019年的时候呢，Google 的团队就提出了一个新的模型，那个时候 Transformer 差不多问世了，那他们就发现说，Transformer 其实可以拿来做音乐生成。那就像这张中间这张图秀的，就是 Transformer 它可以用 self attention 的方式去吃到过去蛮久以前的内容嘛，所以它就可以用这个 self attention 去学习，就是音乐的音符跟音符之间的关系。那它可以去知道说，我要预测下一个音的时候，过去已经决定了这几个音跟它有什么样的关联性。它可能可以学到比较长距离的的一些关联的交互作用。那我们知道，在音乐里面就是很常出现这种乐句或是跨段落的一些反复，或是一些它们之间是彼此有关的。所以 Transformer 的使用了 Transformer 之后，就发现它大幅度的可以把这个音乐的长度拉长，它可以生成到1分钟的音乐，而且它不是只能够生成旋律，它可以被用来生成就是钢琴，就是包含左右手的部分，就是同时间可能有好几个音。那Transformer 跟 RNN 之间的比较，我想应该不用在这边跟大家介绍。就是 Transformer 它，总之就是 Transformer 它可以吃到比较久远以前的记忆，所以它在这种需要比较长时间的这种temporal dependency 的一些问题上面，它可以学得比较好。
好，那后来就是 Google 提出那个 Mutual Form 没多久，OpenAI 他们也跳进来做 AI 音乐的生成，他们提出一个 MuseNet 的 model，它就超越了 Google 的 model，它就不只是做1分钟，它做了4分钟，而且不只是做钢琴，它做了10种以上的乐器，而且就是因为他们的 data 很大，所以他们还可以去学。就是不同的曲风之间的关系，甚至他说他可以把不同的曲风的音乐就是混在一起，他可以去把去做去做一些组合。那他们用的模型也是基于 Transformer 的方式。那中间这张图就是秀说他们怎么去表达音乐。好，那我接下来就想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说，那音乐就是刚才讲的这些 RNN Transformer 啊，都是把音乐看待成是文字来进行生成。那音乐到底要怎么被表达成文字呢？那这张投影片就秀说，假设我们的现在的目标是要表达旋律，单旋律的话，那或者是像这张图秀的其实是一张简谱，就大家不知道简谱，简谱里面呢，那些阿拉伯数字就是表达就是音的音高跟音长，那粉红色的那个英文字母就是代表说那一个小节，那一拍或者那一拍要弹的和弦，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这样的一个简谱啊，这样一个就是旋律加和弦的一个资料的一个形态，其实我可以蛮直观的，就是去把它表达成文字嘛。比如说就是最前面的这一个就是低八度的这个收这个音，那它可能是1/4音符，我就可以把它表达成是一个字。那下一个字可能就是那个小节线。再下一个字可能就是那个和弦，就是 C major 和弦。再下一个字可能就是 Do 那个音，那它也是1/4音符。我可以把这些东西就看待成是一格又一格的字，对不对？那每一首歌它就变成了这么一连串的token 或者说文字的 sequence。那 RNN 或是 Transformer 就可以去学说，根据过去的字，那怎么样去预测下一个字。好哦，那所以也就是说，对旋律和弦这种资料形态来讲，还算简单。可是如果是钢琴呢？钢琴就会复杂很多了，因为在一个钢琴曲里面，同时间会有好几个音被弹嘛，哇，好，同时间最多可以弹10个音嘛。那而且这个音跟音之间，它们不止同时发生，它们在时间上会 overlap，就一个音还没有完，下一个音就被弹出来了。那就是它有一个这么复杂的会。也就是说它就类比成文字的话，它就像说文字会叠在一起，就文字其实不会叠在一起，文字的话一个字就是一个字嘛，非常的清楚。可在音乐里面呢，音符跟音符是会叠在一起的，而且就是这些音符跟音符之间，它们彼此的这些叠在一起的这样的事情，使得音乐变得非常好听嘛，会产生的音乐所谓的 texture 就是滋度，或者是说就是各式各样的一些变化，像是和弦我有很多种弹法，我那和弦的。那3、4个音，我不一定要一起弹，我可以分开弹等等的。所以，怎么样去表达这个音符的这个时间的这个资讯，就变成是音乐生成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所以，我想说带大家来看一下，就是 OpenAI 他们是怎么表达音乐的呢？我到底是怎么样把音乐转换成一个很像是文字的格式，使得像是 Transformer 这样的 model 看得懂，那也有办法去建模呢？那他的做法其实就是，就是用一些比较特殊的一个 token，比如这张投影片，大家应该有看到，它其实空格，它就是用空格来分区隔不同的字，哦，就是用空格来区别不同的字。那每一个字呢，它就代表了某一个音乐的事件。比如在这边，我用红色刮起来的 Piano V72G1，意思是说我要用钢琴这个乐器演奏 G1 这个音。那我的演奏的 velocity 就是它的力度是72这个值，那这个力度可能是从0到128。那如果这个 v 等于零的话，就代表说这个以 OpenAI 的这个表示是 v 等于零，就代表说这个音放开了，就是就没有再弹它了。也就是说，Piano V72 代表说我开始弹这个音，而且我弹的时候我用了某种力度，我把它压得那么大声，那。V0 就代表说这个音被 turn off 了，就是这个音被关掉了这样子。那接着他用了一个叫做 wait，就是
等待的这个 token 来代表说音乐的事件跟事件之间间隔了多少的时间，绝对的时间。所以我就可以看到说，假设有个 wait token，就代表我的时间轴往前移了。所以因此，在这个 wait token 之前的这些数起来总共有八个音，这是八个不同的音高，就代表说我在音乐的最一开始，我就同时间按下了这八个音，哦，就是这八个音同时发出声响。那如果我们来看 G1 这个音，这个 G1 这个音从它被弹、被 turn on 到它被 turn off 中间，通过了四个 wait 这个 token，那就代表说它这个音 G1 这个音的 duration 就是它被弹了这么久的时间，就是它的时长就是12+5+12+4，总共被弹了这么久的时间，就是 OpenAI 必须用这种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这样很不直觉，就是它必须用这种方式去表达时间的进行，就是用 wait token 来代表 event 跟 event 之间的时间差，那用 V0 这种东西来代表一个音必须被结束这样子。那这就是为了去考虑到说，在很多音乐里面，就是同时间会有很多颗音同时发出声响这件事情。那这样的一个表示式就有一些问题啊，所以尽管 OpenAI 跟 Google 都是用这种方法，可是我们就可以对它提出一些挑战嘛。就是这个表示式其实没有人说一定得用这种方法来表达音乐才是最好的啊。那我们可以看到这种表示，在这种表示方法里面，虽然说它可以处理时间的资讯，但是就是每个音的音长 duration，每个音的音长显然是一个音乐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资讯嘛。那可是这个 duration 必须透过去加总，就是 wait token 的方式才能够间接得到。那我们就觉得这种方式很不直观啊，就是我为什么不能在弹下那个音的时候，我就决定这个音我要弹多久呢？这样不是整个音乐的节奏感，我的 model 对音乐的节奏感的掌握可能会比较好吗？那而且它也没有小节线，就是我们在这样的模型里面看不到小节线，我们不知道说音乐的小节在哪边。那没有小节的话，这样的音乐可能就比较难去数拍，那比较难去加上去帮它配鼓等等的，就是配上打击乐器等等的。所以我们发现，就是 Google 的 Muse Transformer 跟 OpenAI 的 MuseNet，虽然说可以做出还不错的音乐，但是他们的节奏感就是不大行。如果我们要把它拿来做比较流行一点的，就是的音乐节奏感比较重的音乐的话，它产生出来的音乐就你会觉得，就是它那个拍子一直飘来飘去的，就是没有一个稳定的节奏在后面。所以我们在2020年，我们就提出了一个新的 model，叫做 Pop Music Transformer，那也是用 Transformer 的方式，然后只不过我们把它做在流行钢琴的生成上面。那我们的主要的贡献之一，就是我们提出了一个，就是基于拍子的方式去对音乐进行模型，去建模，把音乐转变成一种文字格式，是我们可以很容易的看得到小节线的。那透过这样的方式，我们就使得我们产生出来的音乐的节奏感大幅度的提升。那我现在想要也是邀请大家，就是点开我现在贴给大家的链接，来听一下这个 Pop Music Transformer 可以生的音乐的是听起来像什么样子？哦，那也是贴在那个 chat 那边，请大家就是自己点开来听。哦，投影片我事后可以再给大家。好，我可不可以大家点一下那个 SoundCloud？这个都是我们的那个 Pop Music Transformer 全自动生成的，就是没有人为的编辑哦，就是它是。这是童叟无欺的，是 AI 自己产生的。好哦，谢谢大家，大家好温暖。好哦，就是它比起4年前的那个 MIDI 内啊，可以感觉到说，它复杂的多了嘛，它从旋律变成。它那种旋律变成钢琴，然后它的整个 expression 呢、啊，就是那种就是比较像是人在弹钢琴的，就是它的整个 expressivity 也好很多。那其实这其实就见证了就是4年来技术的进步，就是4年前 MIDI 内可以发 paper，可是现在
就是技术已经进步到这个样子了。随着模型，我们对模型的革新，data 的革新，那我们对于这些就是资料的理解，其实AI 作曲的能力一直在进步。那我们在2021年的 Triple I 提出了一个 Palm Mutant Formal 的改良版，就是我们发现音乐跟文字有个很不一样的地方，就是音乐啊，我为了要描述一个音符，我其实需要好几个字，对不对？一个音符是由音高、音长、力度以及它是哪个乐器所构成的。也就是说，我为了要描述一个音，我就要用到好几个字，要用到4个字。那我如果要描述100个音，我就要400个字。那这样子就是，可是100个音也没有很长啊。所以就是我为了要产生很长的音乐，我那个 sequence 可能常常会破5、6千这样子，使得 transformer 很难 train。所以我们就提出了一个叫做 compound transformer 的想法，就是我在预测的时候，我是以音符为单位，就是我一个音符可能有4个字，那我就那4个字同时预测。那透过这个方法，我就是说，我就把它叫做 compound word，我就可以同时间把一个音的所有内容同时间给决定出来。透过这样的方式的话，我的 sequence 可以大幅度缩短，那 training 跟 inference 它都会变快，那它也比较具有音乐上的意义，所以它训出来的 model，它的品质其实跟之前原本的那个 Palm Mutant Formal 差不多，甚至有时候更好，而且它 memory 的要求也比较少。好哦，那这些是一些技术细节，就是我们本来我们是又像右上角那样子，我要好几个 token，好几个字才能够去描述一段乐曲，那我把它们相关的字叠在一起，那我去用一个就是同时间预测多个字的一个 transformer 去进行，去建模这样子，那可以得到一个更好的模型。那我们另外就是也提出了一个叫做 Muse Morphers，就是今年就是提出一个新模型，它去结合了 VAE 跟 transformer，就是过去 VAE 是用在 RNN 的模型嘛，那 transformer 它很长，那大家不是很知道怎么样把 VA 跟 transformer 绑在一起，那我们就去训了一个 transformer encoder 跟 decoder，中间把它做 KL divergence，然后透过这个模型，因为它有个 encoder，所以它可以吃一个既有的歌曲，那把既有的歌曲投射到这个 latent space 之后，再 decode 出来，我就可以去做风格转换，就是我可以把一首歌重新改写，就是去比如说加快它的节奏啊，或是把它的知度变得比较密啊，密集一点啊，等等，就是我可以去做风格转换。那这个模型其实就是台大志工的一个吴世伦同学，他是今年暑假刚毕业的，他用这个就是他用跟我们做这个题目，他就拿到了就是2020年台大的傅斯年奖，就是非常的厉害。那好哦。那另外呢，除了那个之外，我们还有做了一些延伸，比如说我们有做了一个叫做主题式生成的 transformer，就是对于音乐比较熟的人可能会知道说，在音乐里面是有所谓的主题嘛，就是你会觉得说它是有一个故事线，它一直在讲某一个东西，然后那个故事会慢慢的发展。那如果只是用一般的文字生成的概念，就是由左到右生的话，其实会感觉到 AI 生出来的模型好像都很，就是 locally 都很 coherent。可是你好像会觉得它缺乏一个方向，它好像一直不断的前进，可是绕来绕去，不知道要绕去哪边。那我们就提出一个新的模型，然后它会把主题的概念加到 transformer 里面。它的主要做法是说，我们先从我们的训练资料里面去提出一个自动变胜主题在哪边的一个 model，就是我们可以去分析说这些人类创作的音乐的 training data 的主题是什么。那我们接着再以这个主题做 condition 去 train 一个 transformer，一个 encoder decoder 的架构。它这个 encoder 会去吃那个主题，然后使得它在生成的时候必须要去留意说，会去知道这个资讯，就是它生的音乐必须要有那个主题的反复出现以及发展这样子。那这些都是我们目前正在进行的一些新的一个研究。好，那以上是讲就是 AI 在用来生成就是钢琴音乐或是 symbolic 音乐，可是AI 其实也可以用来产生 audio，就 transformer 其实也可以用来产生 audio。那我们在最近一篇 submit 到 ICAST paper，我们就提出了一个新的模型叫做 Karasina，那它就是用来做歌声生成。可是它有趣的地方是在于说，
就是我们觉得一般，就是大家习以为常的这些歌声合成的软体啊，它其实就是它其实没什么，就 AI 其实没什么创意的空间，因为一般就使用者会把歌词跟音高、旋律都决定好了嘛，对不对？所以 AI 只是把它唱出来而已。可是我们觉得，就是既然 AI 都有办法作曲了，那其实我们好像可以把这个作曲的事情留给 AI 做做看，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尝试，就是说使用者只要输入文字就好，那 AI 就是他自己去决定他用什么旋律，然后去把这段文字给唱出来。哦，所以在这个 paper 里面，我们就试着就是把我们的 paper 的摘要啊拿去给这个 AI 模型唱，所以我们给的就只有这一段摘要而已，就只有文字而已。那是 AI 就看到这段文字，他自己决定怎么去唱，把它唱出来。那因为是 AI 嘛，所以每一次他都可以唱的不一样。就是我为同一段歌词，他可以唱好几种版本。那我这边就给大家听听看其中一个版本，它是 AI 唱的，就是连歌声都是 AI，所以听起来会不会觉得很奇怪？大家可以听听看。哦，这样子吗？好，有人有去看展，好，就是对啊，他就可以吃文字，然后就自己把它唱出来，就是音高是他自己决定的，啊，所以你可以为他一段就是某某歌手的歌，然后他就可以就是乱七八糟的唱，就很像我们在去卡拉 OK 的时候，你在电视上面只看得到歌词嘛，他并没有秀旋律，所以 AI 他就看到这个歌词，他自己随便唱这样子，那所以这个 AI 它产生的东西就不是只是乐谱哦，它是产生这个 audio，因为它那个声音也是 AI 唱的嘛，所以它要产生的是这张图秀的是一个叫做 Mel Spectrogram，就是是一个 Spectrogram，就是它要产生的就是音就是一就是那个声音的内容。细节来讲，它其实是用就是一个 encoder 去把 Mel Spectrogram 降维到一些空间，然后做 VQ，然后再用 decoder 把它解出来，然后这个 VQ 呢再被看待成是就是 tokens，然后用 transformer 去 GRU 搭配 transformer 去建模。细节我就不讲。那除了刚刚那个给歌词的模型之外啊，我们还有另外一个也是蛮好玩的想法，就是我们想说，哎，可不可以连歌词都不要给？那就是我们只给他钢琴，那使得 AI 必须跟着那个钢琴唱，就是我们就只给他钢琴而已。那所以 AI 它决定的音高必须要走在那个钢琴的伴奏上面，可是他自己决定他要唱什么歌词这样子。好哦，那我给大家听听看这个范例。那对，所以 AI 它就更有了个自由度，它可以自己决定要唱什么歌词，那给大家听听看。哦，对，哦，好，李学汉同学问了一个好问题，就是在这个范例里面呢，钢琴的部分是用我们那个 Pop Music Transformer 产生的，就是那个钢琴是 AI 产生的，然后呢，我们的 AI vocal 的，就是我们的
歌声模型，我们的 AI vocal 模型吃那个钢琴，然后去产生歌声。然后呢，就这两个部分是 AI 产生的。可是我在这个投影片有特别强调有 human editing，就是在SoundCloud 上面有写，就是鼓的部分是人去配的。然后并且那个我们的音乐家有对那个AI 产生的东西有做了一些修改，所以在这个范例里面并不是全自动生成的。可是那个歌声的部分是 AI 产的。哦，听不到声音吗？哎，听不到吗？哦，好，就鼓的部分是人配的啦。那就是怎么样自动产生鼓？好的部分，我们目前比较少做鼓的部分，我们目前重点都在做钢琴跟人声。哦，那刚才那个比较有趣的事情是，大家应该听不出来那个歌词在唱什么，因为那个歌词不是人填的，那个是很像 AI 他自己在那边。无病呻吟，就是他自己听着那个钢琴，他自己嘻嘻哈哈的，就是随便乱唱一些东西，这样子听起来还是好像还蛮有感情的。可是你并不真的听得出来他在唱什么。那我们觉得也是这个 model 有趣的部分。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在歌声的部分，我们有两个 model，一个是可以吃歌词，一个是不用吃歌词，他自己决定。那可能各有各的好处。好，那除了只是在就是在提升 AI 的能力之外，我们在台湾 iLabs 也有试着把这个技术带到大家的日常生活当中，所以我们有办了一些展。去年曾经在就是中永和的 Global Mall 有一个摊位，就是在秀这个技术。然后文策院去年跟今年我们都有去策展，然后觉得在明年应该会有更多，大家可以在一些其他的地方。可能魏武营啊，还是哪边，就是一些大型的这种文艺的这种地方，会看到我们的一些表演。那也欢迎大家去那边跟我们的 AI 互动。那我们有建了一个网站，就是我们其实以那个 AI Lab 的创办人他们的看法是说，他希望我们不只是一个创作音乐的团队，而是创作一个艺术的团队。所以我们有在做图像生成。那我们在就是，如果是一些互动的展览的时候，我们希望就是那个图后面的那个背景的图也是跟着音乐在进行变化，而且也都是 AI 产生的，给大家一个 audio visual 的一个感觉。那除了展览之外，可能有很多不同的呈现的方式，那也都是我们有在探索的。好哦，所以这是我倒数几张投影片，就以上我就跟大家介绍了一些就是音乐生成的技术，从早期的 RNN、CNN 到比较后期的 Transformer，那蓝色出体的是我们自己发表的模型。那我们除了做钢琴之外呢，和歌声之外呢，其实我们还有做吉他，然后也有做就是 violin，然后也有做 EDM 等等的。只不过我们的重点比较多是在钢琴跟 vocal 的部分。那其他的技术，我今天就没有机会跟大家提到。好哦，那所以以上就是我的跟分享的内容。那大家有兴趣？想要更多知道音乐生成最新的进展的话，可以去 follow 我的 Twitter，我还蛮常用 Twitter 的。然后我们不管是在众议院或是 AI Labs，其实都蛮欢迎大家来合作的。所以要是有兴趣，可以写信跟我讲。好，谢谢。